今天的信息，请给我那个投影片。好，在进入信息之前，我们还是要邀请大家一起来祷告，为世界祷告，为国家祷告，为很多地方、很多地区来祷告。我们真的觉得祷告可以改变一切 ，OK？ 所以，请祝福你两边人说，你要成为祷告的人。感谢主耶稣，我今天时间非常的短哈，我希望可以在很短的时间里面讲这个非常重要的一个题目，也是我大概讲到这么久第一次很认真的讲这个题目，叫做财务哈，叫做金钱哈。那我觉得在主里的学习，希望透过神的话语可以帮助我们不被马门所控制 ，Amen。我们在上个礼拜提到说，马门不是我们的上帝 ，Amen， 而且马门要为我们效力。是吗？而且我们不会被马门的诡计来重伤，最后面我们要成为一个怎么样？成为神的仆人跟使女 ，OK？ 所以我们再次宣告，马门不是我们的上帝 ，Amen。这边有没有拜马门的人？有没有拜耶稣的？有没有拜上帝的？把手举高，我们一起来说，我们是上帝的子民，我们不是拜马门的。奉耶稣的名，我们祝福我们自己。一生一世跟随主，我的阿爸天父必定看管我们，供应我们，使我们进入亚伯拉罕的丰富富足里面。阿们。感谢主，今天要讲这个信息叫做突破限制倍增蒙福，突破限制倍增蒙福。我祝福你们每一个都要突破你的限制，突破一个，不只是突破，而且要倍增。而这个魔鬼呢，常常使用马门限制我们，使我们有一个贫穷的感觉，贫穷的思想。我们觉得我们的资源不够，我们觉得我们是一个非常低阶的人，我们觉得我们没有任何的未来。魔鬼用这样的贫穷辖制我们，所以我们要突破这个限制。我们必须先知道谁是上帝，我们必须非常清楚知道我们所拜的是谁。所以我们要宣告我们的神他是富足的神，我们的神是供应的神，我们的神是我们的阿爸，我们的神他会供应我们。你要有这个信心，你有这个信心吗？你有没有这个信心？ Amen, Amen。 你一定要有这个信心，你每天早上起来都要重启你的信心。你不能说我以前有信心，昨天有信心，你今天也要有信心。你的信心每一天都要是新的，你不可以用昨天的信心来过今天的生活。所以你今天来敬拜神，你有带着信心来敬拜神吗？还是你觉得说我以前相信了，我现在就这样了？你一个真正有信心的人，他会一直对神有期待，他会对自己的成长有期待，他会面对困难的时候，他依然相信神是与他同在的。所以你一定要全新的信心进到你的里面。我们要相信我们的神是带我们突破限制的 ，Amen。因为我们的神是供应我们的神，他是无限大的神。你一定有你的困难，你有你的短处，但是我们的神他是无限大，他要祝福你，而且使你蒙福，而且使你倍增。亚伯拉罕呢，他一生非常的精彩。我上个礼拜我讲到亚伯拉罕的福，所以今天我用亚伯拉罕来祝福我们每一个人。今天你听到之后，你要领受亚伯拉罕他一生所做的，亚伯拉罕他所相信的，以至于他进入到一个蒙福的人生。在箴言的三章22:4，我们一起来读这段经文：敬畏耶和华，心存谦卑，就得财富、尊荣、生命为赏赐。我们再读一次：敬畏耶和华，心存谦卑，就得财富、尊荣、生命为赏赐。我相信的信仰不只是使我们得救，然后我们就非常的痛苦，然后我们就非常的难。我先讲一次，有时候神让我们遇见苦难是在训练我们，是要祝福我们。但是不是说那我就一辈子像一个乞丐一样，然后有一天我突然嘣，我就到天堂里面，我就变得很富足。我不相信这样的一个信仰。我相信的信仰是神预备属乎你个人、你的家庭的富足。我再讲一次，这个富足不是世界所定义的，是上帝在创世之前就已经量给你的非常独特的富足。所以一个敬畏耶和华的人，他会得到财富，他会得到尊荣，然后得到生命。这个生命当然他可以解释是他可以活着，或者他得到永远的生命。罗马书6章告诉我们，在基督耶稣里面有永生 ，Amen。
所以我们很确定，第一个是我们有永生。但是基督徒往往不大确定说，那我今生可不可以过一个快乐、满足、幸福的人生？你可以的，但是必须，你必须对付你对马门的崇拜，你必须对付你对马门的恐惧，你才有可能真正的使用马门，使马门成为你的仆人。不然我们大部分的人，包括基督徒，我们都还是被马门辖制的，我们都其实都是他的奴隶，我们不自觉的。所以今天我要祝福你们，在箴言22:4，我们敬畏耶和华的人，敬畏耶和华的人请把手举高，奉主名祝福你，你要得财富，你要尊荣，而且你要得生命，你领受吗？Amen, Amen. 亚伯拉罕在旧约是这样子活着的。我观看亚伯拉罕的一生哦，旧约从12开始是亚伯拉罕登场了，到20几章他结束之后，他的儿子接续他的这个故事。亚伯拉罕的一生哦，你知道旧约里面最长篇幅被形容的就是亚伯拉罕。亚伯拉罕是一个很特别的一个人，他是以色列的这个祖先，他是犹太人的祖先，也是我们这些基督徒的祖先，在信心里面的祖先。我观看他的一生，为什么他会精彩？为什么他会丰富？为什么他会成为一个神祝福的人？今天你要仔细的听，如果你想要进入一个丰盛的生活里面，一个富足的生活里面，你要学习亚伯拉罕他做了什么。圣经记录这些人都是让我们看见他们怎么样跟随神，他们做了什么，他们没有做什么，以至于他们可以进入到那个恩宠里面去。今天亚伯拉罕他的一生，我归纳成5件事情，注意这5件事情，如果你认真的做，你努力的操练，跟朋友们讲操练，操练就是每天都要练习，操练你就会进入到上帝为你预备的富足人生里面去。第一个，亚伯拉罕有真实的信心；第二个，他勤劳的工作；第三个，他认真的储蓄；第四个，他慷慨的分享；第五个，他有感恩的奉献。这5件事情是亚伯拉罕他一生都在做的事。所以第一个关键概念我们要有的就是，我不是主人，而是神的管家。跟我读一次，我不是主人，是神的管家。你们都是神的管家，亚伯拉罕也是神的管家，又是仆人又是管家。耶和华对亚伯兰说，你要离开本地本族父家，往我所要指示你的地去，我必使你成为大国。这是神呼召亚伯兰的时候，当时他还没改名字，他叫亚伯兰，之后他改名字叫亚伯拉罕。他说，我要呼召你去我所指示你的地方去，我要使你成为大国，我必赐福给你，使你的名为大，你要使别人得福，为你祝福的我必赐福给你，咒诅你的我必咒诅他。这个祝福太厉害了，成为大国，你的名为大，而且呢，你要祝福别人，别人咒诅你，别人会得到咒诅，地上的万族都因你得福。哈利路亚，今天这个应许已经实践了，地上的万福实在是因着亚伯拉罕蒙福的，以色列人、犹太人蒙福，连回教也，这穆斯林的祖先也是亚伯拉罕。我们这些在信心里面接受基督的，也因着他蒙福了。亚伯拉罕的福已经成就在现在的里面。亚伯兰就遵照耶和华的吩咐去了，罗德也和他同去。亚伯兰离开哈兰的时候年75岁，这边有超过75岁的请举手。75岁以下的请举手，恭喜你们，跟你们说恭喜你，你还有机会进入亚伯兰的祝福里面。人生古莱西75岁，亚伯兰开始跟随主耶稣开始跟随耶和华上帝。我们的这位信心之父，他在75岁才离开哈兰。我在这个经文里面看到什么？亚伯兰有真正的信心。真正的信心是有行动的真信心。这个地图呢，第一个点就是乌尔，那个在两河流域那个地方，当时他们是住在乌尔的。然后亚伯兰的父亲塔拉带着他们一家人迁徙到哪里去？哈兰，哈兰就是第二个点，现在土耳其北方那里。然后在哈兰，上帝呼召亚伯兰就往第三个点前去。第三个点就是事件，也就是巴勒斯坦地，就是应许之地。亲爱的弟兄姐妹，其实呢，
从亚伯拉罕跟他父亲到哈兰有很长段时间，最后哈兰亚伯兰的父亲在那里死了，死了之后亚伯兰才往前进的。我在这边学习到一件事情，是什么你知道吗？我们很有可能信耶稣是我们的第一个点，可是在我们跟随主的过程中，我们就停留在哈兰了。哈兰是一个 comfort zone， 是的，那边可能不像乌尔，上帝不喜悦，因为乌尔那边大部分都是拜偶像的，哈兰也不会好到哪里去，但是在那里好像已经习惯了。如果你活在一个地方十年、二十年、三十年、四十年，你就会习惯那个地方。你的信仰也是如此。当你开始跟随主耶稣的时候，然后你可能第一年很火热，一直前进，然后你到第三年、第五年，你觉得教会就是这样嘛，信仰就是这样嘛，你开始不再期待了，你就停留在哈兰里面了。但是亚伯兰跟我们不一样，是他的信心是真的。神呼召他的时候，他又在离开哈兰往前进，进到这个应许之地，就是世界了。一个真正有信心的一个人，他是有行为的，他会全心相信，他不会怀疑神的，他会真心跟随，他不会离开主的，他会决心侍奉，他不会忘记神、忘记主的。我们常常怀疑神，我们常常忘记，我们常常不愿意有行动。请你祝福你旁边的人，你要有真实的信心。亚伯拉有第二件事情，他做得很好，他是一个勤奋的好管家，他是一个认真工作的好管家。第二个重要观念，勤奋的好管家，经营必定会倍增。跟你旁边讲，必定会倍增。亚伯兰是一个非常努力在经营的人。亚伯兰带着他的妻子与罗德以及一切所有的，从埃及上尼格夫去。亚伯兰的牲畜和金银极多，他从尼格夫渐渐往伯特利去。到了伯特利和爱的中间，当初他支搭帐篷的地方，他第一次支搭帐篷的地方就是这里，也是他起初筑坛的地方。亚伯兰在那里求告耶和华的名。与亚伯兰同行的罗德也有牛群、羊群、帐篷，那地容不下他们住在一起，因为他们的财物一起读非常多，使他们不能同住一起。亚伯兰带着他的妻儿，还有罗德是他的侄儿，他们到了伯特利跟爱的中间筑坛。然后因为饥荒，这个故事的前面是因为饥荒，他们下到哪里？下到埃及去，在那里发生了一个妹子事件。亚伯兰一生有两次的妹子事件。什么是妹子事件呢？他因为他的太太叫莎拉，非常漂亮。然后呢，他很害怕，他去埃及，人家因为贪图他太太的美色，会把他杀掉。所以他就说：“你去埃及的时候，你就说你是我妹妹，就是我妹子。”他讲的是实话，因为他们是同父异母的这个妹子哈。结果呢，埃及王呢，就是法老，看见他太太太漂亮，就把他抢过来。结果他就被上帝修理。然后他就很害怕，去跟亚伯兰说：“你怎么不跟我讲那是你太太？”亚伯兰说：“我怕被你们杀掉啊，所以我就当他哥哥就不会被杀掉了。”结果埃及王呢，就是法老，就陪他很多牛羊。所以亚伯拉罕呢，他人生的第一个投资呢，赚了很大一笔钱。他总共有两次这样的投资，用太太去投资。但我讲的是开玩笑的，但是我要讲一件事情。这个经文是在他们，因为离开了埃及，他们回到伯特利跟爱，他们已经非常的富有了。亚伯兰一生非常勤劳，他从乌尔到示剑，乌尔、哈兰、示剑、伯特利跟爱，然后下到埃及，有一个地方叫尼格夫，然后在尼格夫再往下就埃及，然后他们又回去伯特利，之后他们在那里财物太多了，多到已经没有办法容许他们住在一起。你可以想象到一个北漂啊，亚伯兰是北漂，你知道，他很忙哎。你不要以为说亚伯兰天生就是很富有，没有，他们是游牧民族，他们是一直在找机会的一个民族，跟你跟我一样，我们也是在找机会认真工作的。很多的基督徒就在那边想象，我只要有主的恩典帮助我，我都不用努力了，没有这种事情的，没有这种事情的。只要神的恩典在我身上，我躺着都有，天上的窗就会有，天上的窗会降雨在你身上，你就感冒了，就这样而已。你知道，我们就觉得只要有主，我什么都不用做，不是这样。你看亚伯兰，他跟随主，主有没有呼召他？主有没有给他应许？有没有？他有没有很认真的经营他的生活？有没有？他有没有认真的畜牧业？有没有？
他就不断的牵你，再牵你，再牵你。最有趣的一件事情哦，就是那个妹子事件。我在这边得到一个启示：如果你真心的跟随主，真心跟随主的，请举手。你不要害怕，谢谢，请把手放下。我们会害怕，说我们会做错决定，不要怕。亚伯拉罕比你更蠢。亚伯拉罕是人类历史的第一个渣男啊，他竟然出卖他的老婆，说：“哎，我给他抢，我给他抢台，你知道？我怕被人家杀，所以你去当我妹妹吧。”亲爱的弟兄姐妹，亚伯拉罕做了一个很蠢的决定，但是这个很蠢的决定，因着我们的神护卫他，使他怎么样丰盛啊！我看到很多基督徒没有胆量，连做决定的胆量都没有。连对自己生命的一种负责任的态度都没有。亚伯兰他很认真啊，只是他遇见恐惧，他就说：“那你就当我妹子。”另外一件事情也是一样，他遇见另外一个王叫亚比米勒，一样同一招，你当我妹子吧。结果他又大赚了一笔。我真觉得亚伯兰是不是第一次觉得这很好赚，再来一次？我不知道，圣经没有写，这是我自己乱讲。但是我要讲的是，认真工作是基督徒最基础的。亚伯兰从乌尔不断的走，不断的走，不断的走。你以为他在干嘛？国家地理频道在那边勘察地形啊？没有，他在过生活，他在经营他的事业，他在维护他的家庭，认真工作。今天跟朋友们讲，认真工作。如果你在认真工作的这样的一个态度里面，上帝就一定会帮助你，甚至你有可能做错决定，上帝都有可能力挽狂澜，使那个决定看似错误，后面得到极大的祝福。我有很多这样的经历过，我做很多很错的决定，结果阴错阳差，我得到很大的祝福。一个基督徒在亚伯拉罕的恩膏底下，他勤劳不好逸恶劳，他很有创意，他会想我要怎么做。我们很多基督徒好像信耶稣之后脑袋就不见了，上帝会祝福我，每天在那边方言祷告抹油，你干脆把油喝掉好了，你多喝点油，排便也比较顺一点。使用你的智慧，你在工作的时候，你可以找到很多其他的创意的方式，并且你要有期待，说我现在做这个，我有没有可能有其他的收入？你可以做这个工作，如果在 你有多的力量，你可以继续做另外一个工作。我不是说你一定要做到像狗一样累，但是我真的看到一个，我上次做一个做一台 Uber， 我很佩服那个年轻人，20多岁，他为了他的理想在打拼，他去开 Uber， 然后他有另外一个工作，他说他已经存到一笔钱了。我看那个人不是基督徒，可是他比很多基督徒还优秀，因为很多基督徒相信主之后就开始那边幻想，你待在你的哈兰那边幻想，说上帝你会给我祝福。如果亚伯兰没有离开哈兰，没有继续往世界走，没有进到伯特利跟爱，没有下到格尼夫，没有去到埃及，他不会经历上帝的恩典的。换句话说，你要辛勤的工作，努力的工作，跟你妈妈讲，努力的工作。甚至在哥林多教会啊，对不起，铁沙罗尼加教会，保罗说那个没有工作的根本不能跟他一起吃饭，不要给他饭吃啊。基督徒没有懒惰的， Amen。基督徒没有懒惰，我再讲一次。可是很多人懒惰的基督徒不想工作，然后就说上帝会祝福他，没有这种事情的。你把上帝当作乐透啊，呱呱看这个礼拜有没有什么新的可能性，没这回事情的。认真工作才有可能让你遇见机会，认真工作才有可能 让你看见上帝的供应跟祝福。请你认真工作，请你跟旁边讲认真工作。不好意思，我知道我们当中有的人可能现在还没有，我不是在骂你，我知道你找工作，我知道你可能在待业。我想提醒有些基督徒在上班的时候不好好上班。我前几天同学会跟我一个同学吃饭，他老公自己开一个公司，他看着我，他知道我是牧师，他说：“哎，我有一个同事哦，我不知道哪来的知识的言语。”我说：“他是基督徒的。”他说：“你怎么知道？”我每次遇见老板，
跟我讲说，牧师，我跟你讲，我有一个员工，他都要跟我 complain， 他是基督徒，但他超懒惰，我觉得好丢脸啊。我那时候都很想跟他划清界限，说对不起，我最近学火了，太丢脸了。你有没有这样的？我希望你们在公司里面，你的老板听到你是基督徒，会说我那个基督徒员工他很努力，他很棒。我看听到太多，他说基督徒就很奇怪。他我那个朋友跟我讲，他开了两个视窗，这边在工作，这边在读经，干嘛在公司读经啊？有没有问题啊？你要读经私底下读，你干嘛用公司的时间？在公司的那个八个小时，你就为你的公司效力。基督徒要勤劳 ，Amen， 一定要勤劳。亚伯拉罕他很勤劳，而且他在信心之中有恩典，什么意思？就算你做错决定，不要怕。亚伯拉罕做错这么烂的决定，还让他海捞一票，不得了。当然那是很烂的一个方法，但是神有恩典，神有恩典。第三个，经营无撇步，开源与节流。一个好的管家不只有真实的信心，认真工作，而且他会知道如何去经营。经营只有两件事情，开源与节流，没有其他的方法了啦。你要经营一个事业也好，你要经营你个人的健康也好，你要经营你就是一方面你要开源，一方面你要节流，任何事情都一样。经营健康也是开源，你要运动；节流，你要睡觉。有的人都不睡觉的，每天运动运动运动，有一天你身体会垮的。上帝的律就是这么简单。你想要过一个富足生活，你要认识经营的律，你要好好经营你的产业，你要赚钱，然后你也要省钱，然后你要储蓄。亚伯兰就遵照耶和华的吩咐去了，一起来读。罗德也和他同去。亚伯兰离开哈兰的时候，年75岁。亚伯兰带着他妻子撒来和侄儿罗德，以及他们在哈兰积蓄的财物、获得的人口，往迦南地去。他们就来到了迦南地。亚伯兰带着他的妻儿，还有侄儿，还有他在哈兰的什么积蓄的什么鞋子。积蓄了什么财物？如果你要过一个富足的生活，不只要信心相信神，不只要认真的工作，你要开始节流，你要开始经营你的财物。好管家都有经营之道的。怎么说呢？很简单，你收入多少减掉你的奉献，你一定要奉献，不好意思，你逃不了奉献，跟你旁边讲，你逃不了奉献。如果你不想奉献，你可以明天开始学活，好不好？这个信仰就是这样，这个律就这样，圣经写的，我没有办法不讲。第二个，你的生活开支，你的房租也好，水电费、电话费、交通费、吃的费用，把它扣掉，然后。如果你有负债，有负债的人祝福你，亚伯拉罕的福临到你。你要开始面对的负债，千万不要逃避负债，勇敢面对它。欠钱不丢脸，面对它，挑战它，还清它。我们都没有欠到6亿这个数字过，对不对？我看，在这个大陆有一个叫做罗老师，他欠了6亿。我最近都在看脱口秀嘛，就跟各位说，我都没有在看圣经，我都在看笑话。教会突然复兴了，大家都在读圣经，因为大家觉得说主任牧师不读圣经，自己的教会自己救，我们开始好好读圣经，感谢主。有一个叫罗老师的，他欠了6亿人民币，他慢慢的偿还了。这个人得到大家的尊重。亲爱的弟兄姐妹，如果你有负债，千万要面对它，不要用负债过日子。有负债，对付它，还掉它，清掉它，
你要先把它，你要把这个东西放在心里面，你跟人家协商嘛。如果你负债很多，找银行帮你协商嘛。如果你负债的对象是你的朋友，请讲清楚嘛。你知道有时候在教会里面，我多讲一点，在教会里面不借钱的，看这里不借钱的，我们如果有一个人跟你要借钱，你告诉他说你不借钱，但是如果你愿意的话，你给他，不要想拿回来了。在教会里面，金钱的借贷常常造成很多的困难。你今天跟我借钱，然后你不还我钱，然后我们在教会遇见，我是要叫你弟兄呢，还是债主呢？我要怎么样面对你呢？所以我们在教会不借钱的，不好意思，这 IM 行动教会我们的那个守则里面都有写过，教会不支持金钱借贷的。如果你跟你的朋友借钱，你的家人借钱，讲清楚，告诉他说我一定会固定还，然后讲了就要做到，你每个月还500块都比不理睬这件事情还好，让人家看见你的决心跟行动力，然后再扣掉你的储蓄，无论你要储蓄多少，多少都好，减掉这个之后才是你真正拥有可以花费的钱。我们通常不是这样思考，我们是收入拿出来先花掉我们想花的，才开始说那我怎么奉献没了，生活开支不够，再去借钱，然后之后储蓄不可能，难怪我们穷嘛，因为我们没有管理好我们的钱。我们想要跟别人一样的生活，不好意思，你现在没有办法跟人家去吃芦丝葵，不好意思，你现在的状态没有办法出国，不好意思，你现在这状况不应该开车，把车卖掉，不好意思，你这个状况不应该孝顺住在这么贵的地方，搬家换一个比较便宜的地方，开始过柬埔的日子。我跟师母有一段时间，我们有代号叫做柬埔寨，什么意思？柬埔过生活还债。我也投资过啊，你不要以为我笨笨的呢，看虽然看起来笨笨，我人生第一个投资是买一间房子。哎，我买过房子，哎，开玩笑，我买在一个庙的旁边。我太太都说你买这干嘛？你知道人哪公哦，跨边就知，看脸就知道笨笨。而且我们那个房子，它在二楼旁边隔一个马路就是庙，那个庙有时候三点就，因为他们的那个什么什么，他们的那个庙的那个主神生日啊，生日三点那么庆祝什么东西啦？然后我楼下什么卡拉 OK， 要求。打刚暗时啊，每天没有夸张，10点开始。台北金雅林清清，他那个喇叭锁在我的寝室的上面，每天听到1点。哦，这三天三夜，然后我每天打电话去环保局告他。然后那环保局接到的说，哎，这个真的没办法处理，因为人家是正常营业啊，什么2点前、3点以前都没关系。我你知道我那时候多么悲戚，我跪在我的那个天花板祷告，主啊主啊，你的仆人晚上都睡不好，外有强敌，内有这个可恶的 KTV， 哇，那种你知道那种很奇怪的 KTV， 就是很多阿姨化的很浓妆艳抹那种 KTV， 你知道，我本来想去下去唱，但是就风格跟我差太远了，没办法。结果怎么样？他突然就倒闭了，感谢主，哈利路亚。可是我也被他折腾了快1年2年，然后之后呢，因为当时我就想说要卖掉他，因为没有钱了，卖掉，你知道吗？什么叫做好？什么叫做聪明的投资客？你知道？投资就找牧师就对了。我卖了那个房子，赔了100多万，我就开始有债务啊，100多万。我告诉你，我不喜欢欠债，我很讨厌欠债，我宁愿饿死，我也不要去跟人家借钱。我宁愿饿死，我也不要去跟信用卡借钱。我饿死，我也不会。千万不要去借钱，跟你朋友讲，不要借钱。你要相信你的神会供应你。我跟师母那时候执行柬埔寨计划，柬埔生活还债，真的还了1年多，我们把100多万还掉了。我再也不会跟人家借钱，然后我再也不会去买一个在庙旁边的房子。很笨，你知道吗？有人买房子就赚钱，我买房子就赔钱。啊，感谢主！我在讲什么？你就没那个，你就没有，你现在不行做那个事，你就不要做。我那时候真的很穷，每天都在算来算去，算来算去，吃的也没，就是随便吃。我跟师母过一阵子非常辛苦的日子，
我跟各位讲过，那时候我没有钱买衣服，然后我就穿人家二手衣服，人家父亲过世，有些衣服没有穿，我穿的像个老头一样，因为全部是他爸的衣服。我去教会，他都看见我都差点喊我爸了，因为这衣服是他爸的衣服。然后我大概两个月多，我才会去剪头发，我会把头发留长，因为这样省钱。那时候在我们淡水剪头发才大概200多块，我都会省那个钱。两个多月，我头发长长，我再半年我就变辞休了。我告诉你，我就可以拿金曲奖了。但是我知道一件事情，我没有资格去跟人家谈什么享乐。这边很多年轻的弟兄姐妹们，看我，网络上的，你没有资格谈这个事情啊！把你的钱管好，你跟人家喝什么星巴克啊？100多块一杯 ，City Cafe 就可以了啦，两杯还一杯打八折。两个人一起凑两杯不是很好吗？我也喜欢喝咖啡啊。柬埔寨生活的时候，我连喝咖啡的权利都没有。我太太每次就有那个三合一给我，上面能喝吗？能喝吗？三合一，那是咖啡吗？为了要让我醒过来，我必须喝它。你不要跟我讲说我已经很辛苦，我要小确幸。你小个确什么幸啊你啊？把钱存起来，跟你朋友钱存起来。你跟人家那装什么酷啊？跟什么潮流啊？真正有自信的人不会去跟随潮流的，因为我就是潮流啊。你就是潮流啊，你干嘛跟着人家？人家裤子变很窄，你就要去买一个很窄的穿起来。啊，有的人像我这种身材穿起来多难看啊。你以为你装得帅帅，你以为你穿了一个什么哦？我现在花衬衫哦，现在那个哦瘦子他很红哦，就穿花衬衫，那是行动的荷尔蒙，你穿起来只是行动的哆啦 A 梦，好不好？我看到很多人就不知道你在干嘛，你想过那种生活可以。先把你的基础打好，你才有可能进攻到迦南去嘛。你连基础都没有，亚伯兰他们出发的时候已经有基础了，有牛有羊有妻儿有侄儿，而且还有积蓄。你什么也没有，在那边每天跟人家想说我要去哪里玩，我要喝什么，我要吃什么美食。这边台湾人这是你们脸书 IG 只有食物，你们吃货啊。每个都在哦，我、哦、那个人去了吃了，那我也要去吃。你不吃不会怎么样，你吃了只会越来越肥，好不好？我心里有感觉，我知道很多弟兄姐妹过得很辛苦。诚实的面对自己，网络的弟兄姐妹也是，不要跟着这些人，他去吃什么，你必须去吃，他们做什么。那阵子人家约我去吃饭，我知道我没有那个能力，我都说我不去，就没有能力嘛。把钱存起来，跟他们讲，把钱存起来，照着上帝的原则奉献，生活开支负债处理掉，储蓄后面才是你可以花的钱。我们常常是不是却先花完之后才在想这个事，难怪我们会越来越穷困啊。而这个世界的王就希望你这样子想事情啊，他们有那个就买那个，也跟着买，硬买。iPhone 已经12，对不对？是不是有人想换呢？你凭什么？如果你很有钱，没有关系啊。你凭什么？你如果有负债，你凭什么换手机？我不是在骂你们，语重心长，我希望你们好。你那个手机还可以打电话啊，可它很慢，很慢，忍着用啊，兄弟。你吃的那个苹果12，你就是万劫不复啊！你又进入到另外一个这样一个循环里面，不要这样子。我不是要你们永远苦待自己，但是你必须先有基础。亚伯拉罕有基础，他有积蓄，把钱存起来。给自己一个挑战，好不好？在今年底还有3个月，每个月至少存一点嘛。
比如说你逼自己这个月一定要存1000块，三个月你就有3000块了。你说那个有什么用？不是有没有用的问题，这是上帝的律。你有储蓄的习惯，你才有可能渐渐的进入到他的丰盛里面去，好不好？把这个变成你们习惯，好不好？然后有负债的弟兄姐妹，我祝福你们不要在负债里面打滚，面对他，去找人家协商。然后如果你有负债，是你欠钱的对象，是你的亲戚、你的朋友，去面对他，告诉他说你一个月会还多少，150都好。OK， 让他知道我在处理这个事情，不要逃避他，认真的面对他。第四个很重要的事情，亚伯兰在做，他神家大气度，施比受更有福。跟你朋友讲，施比受更有福。亚伯兰就对罗德说，你我不可相争，你的牧人和我的牧人也不可相争，因为他们已经非常富有了，富有到他们的牛羊已经没有办法在一起了。你的牧人和我的牧人不可相争，因为我们是什么？一家人。遍地都不都在你眼前吗？跟我一起读，请你离开我吧，你向左我就向右，你向右我就向左。罗德举目看见约旦河整个平原直到索尔都是水源充足之地。一起读，在耶和华未毁灭索多玛俄摩拉之前，那地好像耶和华的园子，又像埃及地。这个记载是什么？因为他们回到伯特利跟爱的中间，他们从埃及掳获了一大堆财物、牛羊，他们没有办法在同一个空间了。亚伯兰就跟他罗德说：“哎，我们不能吵架，我们的牧羊人都互相吵架，不然这样子好了，你先选你要去哪里，你看嘛，这些地，你如果往左边，我就去右边。”你要往右边，我就往左边，什么意思？亚伯兰是长辈，亚伯兰把选择权给罗德，亚伯兰有一个慷慨的心呐、啊，给你啦，没有关系啊。弟兄姐妹，施比受真的是比较有福的。亚伯兰不只对他如此，他也慷慨的接待，他无私的分享他的这个土地，无私的分享这个选择权，让罗德先选。其实他可以不用理罗德的啊，他就带着罗德一起闯荡啊。亚伯兰是一个非常宽大的人，亚伯兰他看见三个天使来的时候，那三个天使代表神的同在，他立刻接待他们，他立刻去款待他们，他是一个非常慷慨的人。我们这个人要进入到上帝的丰盛，不只要有极大的信心跟随上帝以外，不只要认真工作，不只要学会管理你的钱财，开源节流，一定要储蓄以外，你要学会无私的分享。我上次讲过，我不知道我是在这里讲，在是礼拜五讲，我忘记了。我以前我出去吃饭，那时候真的很穷困，我常常被请客，其实我心里面都很不爽。我都很想请别人，但是我没那个能力，所以我有一阵子我不大喜欢跟弟兄姐妹吃饭，因为弟兄姐妹都会付钱，但我都会觉得不好意思。当然这有另外一个课题，是你也要学会接受别人的恩典，我之后学会了，所以现在你们请我吃饭，我会接受你们给我的恩典，可以开放报名请我吃饭啊，牧师都吃卢斯奎这个等级的。那时候我就觉得，我为什么不能请人家吃饭？我很想去买单，但是没钱。然后一直到我真有一点点钱，我请人家吃都不是什么大餐呐、啊，但是我觉得心里很满足，感谢主，我也可以做这样的事，我也可以做这样的事情。你们要成为一个慷慨的人，分享的人，因为这是上帝的原则。所以我鼓励你们，在这个信息结束之后，有没有一两个人上帝感动你去请他吃饭，跟他谈谈信仰，为他祝福。昨天 OJ 跟志杰请我吃饭，感谢主，他们跟我聊天，其实我也蛮受感动的，他们也有一些鼓励。弟兄姐妹，你们也要学会，有些人他们可能需要陪伴，
上帝可能就是使用你跟他们吃饭，跟这个人吃饭。我有一次哦，在那时候在淡江，实在我们那时候在淡江开拓的时候，实在是非常的穷困。但是我看到一个弟兄啊，他在我们教会，那个弟兄呢，他就穿着一个国中的制服，我想可能他就是没有钱嘛，然后就去拿这个回收衣，他穿我们国中的制服来聚会。我看见他的时候，我心里很难过哎，为什么他成人还穿着国中的整套衣服？上帝感动我说，把我回去把我的家里面的东西整一整，我的衣服虽然看起来像阿公的衣服，但是至少比国中衣服好，我就整一整，我就去送给那个弟兄。我送给他的时候，我心里很感动，我觉得我很感动的是，我这么弱小，但是我还是可以发挥影响力，我还是可以给别人。弟兄姐妹，你不要觉得说你等有一天你什么什么功成名就了，然后你怎么样你再去做，你不会的。这些事情都是在小事上面累积产生的习惯。一个人在穷困的时候给不出去，在富有的时候也给不出去啦，你给的都是很虚的，算过的，不痛不痒的。你要从小的时候就开始学习给予。然后我第二天啊，我下个礼拜我就讲这个事情，我说我有做这个事，哇，那个道激动了我们淡江教会所有的弟兄姐妹，大家都整理他们的衣物去送给那个弟兄，多到都可以去夜市摆摊了。我在讲什么？弟兄姐妹，上帝给你很多东西，今天回去整理，今天回去盘整，有谁可能需要你陪他吃饭，就请他吃饭。有时候不是吃饭，喝个咖啡聊天，有时候是你家里一些二手的东西，你知道我们家里面都很多多的衣服多的鞋子，你又不是蜈蚣，我太太常骂我那么多鞋，又不是蜈蚣，我说你自己也不差，我们两个蜈蚣双雄不错啊，感谢主。整理出来给有需要的人，成为慷慨的人，祝福你旁边说成为慷慨的人。第五个亚伯兰做的很棒的一件事情，就是他明白这个管家不只有信心跟随主，这个管家不只认真工作，这个管家不只是他做经营，他开源节流储蓄，这个管家不只是乐于分享，而且他是为了他的主而慷慨。这个管家也知道神恩乃以报，所有全奉献。亚伯兰击败基大老马和他结盟的王回来的时候，一起来读，索多玛王出来在沙维谷迎接他，沙维谷就是王的谷，又有撒冷王麦基洗德带着饼和酒出来，他是至高神的祭司，他为亚伯兰的祝福说，愿至高的神天地的主赐福给亚伯兰，至高的神把敌人交在你手里，他是应当称颂的。亚伯兰就把所有的拿出十分之一给他。亚伯兰当时他的这个侄儿被这个四王五王打仗的时候呢，被这个基大老马王他打败所有的王，然后顺便把这个罗德掳走，因为当时罗德也住在这个索多玛俄罗巴这个境界里面。亚伯兰就带着他的318个壮丁把他们全部打败了，打败回来之后呢，又掳获了很多很多的财宝。就在这个沙维谷遇见一个很特别的人，叫做麦基洗德。麦基洗德在希伯来书向我们解释了，希伯来书的作者说，这个麦基洗德就是预表那个平安王，就是那个救世主，就是那个基督。而且基督这个麦基洗德的祭司的等次，不是在律法的等次里面，而是在律法以先他就做至高神的这个祭司，所以他是高过律法的祭司的这个等次的。这个麦基洗德既是王，他又是祭司，这是很特殊的一个生命一个身份。然后亚伯拉罕看见他，就向他下拜，然后他就向他祝福。然后亚伯拉罕做了一个动作，就是把他十分之一奉献给这个麦基洗德。很多人在这边讨论说，到底要不要十分之一？不好意思，亚伯拉罕奉献十分之一的时候，是在律法被颁布之前。有些人跟我讲说，那是给旧约的百姓的最好事，
在新约主耶稣也谈了十分之一，我在新约的马太福音二十三章，我篇幅不够，我就用念的给你们听。你们二十三章二十三节，你们这假冒为善的文士和法利赛人有祸了，因为你们将薄荷、大茴香、小茴香献上十分之一。那律法上更重要的是，就是公义、怜悯、信实，你们反倒不做，这原是你们该做的。至于那些奉献，也不可废弃。他骂那些法利赛人的文士说，你们奉献的十分之一都是很微小的，什么薄荷、大茴香、小茴香，你们献上这个当十分之一，但是更重要的是什么？这是律法上面那些公义、怜悯、信实，你们反倒不做。他在做一个比较，他说你们这些法利赛人，你们只有那个形式上些微的奉献，但是更重要的那个守律法的那个信实、那个怜悯，你们却不做了。所以耶稣没有反对十分之一，他说你们应该要认真做，行公义，还有怜悯，有信实，但是那个奉献也应该做，不可以废掉。你听懂我的意思吗？主耶稣也说十分之一是必须守的，所以这个没有办法讨论的啦。我很讨厌跟他讨论十分之一，我的态度是这样，你不想奉献就不要奉献，不要拿那个经文硬解，哦，那是给犹太人的，哦，那是旧约的。麦基洗德在律法之前，律法的终结，耶稣基督他也说要守啊，啊，问你去跟耶稣讲嘛。马拉基书提到一件事情，马拉基书第三章，他说第八节，人岂可抢夺神呢？你们竟抢夺我的，你们却说我们在何事上抢夺你呢？其实就是在那当纳的十分之一奉献和当献的供物上，因你们全国上下都抢夺我的供物，咒诅要临到你们身上。你们要将当纳的十分之一全然送入仓库，使我家有粮，以此试试我是否为你们敞开天上的窗户，倾福于你们，甚至无处可容。这是万军之耶和华说的。这个家就是神的家，就是教会，在那个时候是旧约的圣殿，他不能讨论的啦。你只能说我不想奉献。有人说那个家是什么，就开始有人解释，那我把我十分之一拿去奉献一个孤儿，拿去奉献给谁， OK， 那是你的决定。但是圣经讲说使我家有粮，那个十分之一在马拉基书这个时候已经是很后期的，马拉基书还是有祭司的系统在那里运作的。在祭司的系统里面有一种人，他们是被十分之一供养的，就是利未支派。利未支派看这里代表了祭司，他的意思是说这个利未支派的祭司代表那一个麦基洗德的那个祭司领受所有的十分之一。你听懂我的意思吗？但是不代表这个利未就大于麦基洗德。希伯来书是这样讲的，麦基洗德才是最大的祭司。那在整个圣殿系统里面，第七章希伯来书第七章你们继续看，在整个圣殿系统里面，那个利未人他们没有自己的产业，所以上帝用十分之一来供养他们，使他们可以做教会做圣殿里面的事。在马拉基书这一些的当纳是要使神的家有粮，他们有一个系统在管理，所以他不能被讨论的。不好意思，如果你说真的要讲奉献，注意听听我这里，新约的奉献是十分之十的。很多人说我们不要旧约的奉献，你打个派去，就像有人去缴税，对不对？有一个最优良的算式，你说我不要那个算式，你就挑那个最贵的算式，就你缴了二十几万的税，神经病。如果你用那个比较好的算式，你只要缴可能三千块，当然有点夸张了啊。新约的对奉献的定义是百分之百的，不好意思啊。所以新约的要求是这样，注意，耶稣要我们全然奉献给他，因为你是被耶稣的宝血赎回的， OK。 所以你真的要奉献，在新约的态度是这样，十分之一以上的才算奉献，十分之一是当纳的根本不算奉献。
当纳的就是你一定要缴的，跟你有没有感动没关系啊。我知道现在很多人 murmur， 网络上一定又开始，这都会产生很多的比账，我觉得超无聊的。我完全不会有感觉。我在很穷的时候，我就做十分之一了，十分之一到现在。我要讲，就是因为你没有这个属灵的习惯，你会对这些事情都很不爽。啊，这教会跟我们要钱，教会没有跟你要钱，这是你该做的，这是你该做的。圣殿的系统需要钱维护啊！如果你没有看到我讲到讲讲，这边都会滴水啊！每次那个地下我都想去接他，你知道吗？十分之一是旧约的要求，没有错，但是新约的要求是百分之百的奉献给神，所以在新约里面，十分之一以上的才是真正的奉献。汤汤，吓一跳，对不对？还以为不用缴十分之一，不是，十分之一你也要缴，而且你有感动在网上奉献才是你的感恩奉献。不好意思，圣经这样教的。有说没有，那是关亚伯拉罕的，那你为什么又要当亚伯拉罕的后裔呢？我们很奇怪，我们不要亚伯拉罕的祝福，我们不要亚伯拉罕如何奉献给这个麦基洗德这种态度，但是我们却要亚伯拉罕的福，不是很奇怪吗？说穿了就是你爱钱嘛，跟我讲那么多干嘛？真正爱主的人才不会跟你计算什么税前税后，哎，但那是税前十分之一，税后十分之一，这是你的决定啊，你想怎么样就怎么样，你不想奉献也没关系，但是真理摆在我们这里。罗马书第十二章，保罗说，为神的慈悲劝你们，当将身体献上当作活祭。他的意思是说，你是属于上帝的，你百分之百都要奉献给上帝。而奉献的根基是什么？是信心。而奉献呢，它像撒种一样，或者你的捐赠像撒种一样，你可以期待它会长出来有收成，但是根基在于什么？正确的相信主，正确的相信这个神的话语。我从以前就这样啊，我没有钱我就在奉献啊。我十分之一的时候是，当时我记得我在帮我父亲打那个周报，然后呢，我那时候没有钱，因为我那时候我跟人家借一台很烂的车，然后坏掉我拿去修，我就修了7000块，所以我身上剩下这个几千块，然后我把我的那个费用扣掉，我剩下2000块，我怎么十分之一根本不够。那时候我很想要放弃，但是我在打那个周报的时候，我就看到这个马拉基书啊，圣经没有一句话是叫你试探神的，他这句话居然叫你试看看，他说你当试试看啊，你们试试看十分之一，我就试咯，我一试成主顾啊，我那时候真的试啊，我就说不管，我要十分之一啊，我没钱我要十分之一。很奇妙哦，我决定之后，隔没多久，我们那个会计跑来跟我讲说，哎，牧强，有一张纸哦，就是一个支票放在他这么高的一个公文夹里面，已经好久他忘记，几个月前他在动那个，他要丢东西的时候，那个东西掉出来，就里面有 一张7000多块的支票，是给我的，是在几个月前，他都忘记了。如果他忘了，或者他不想把它丢了，就没了。但是我做了这个决定之后，隔了几个小时，我就拿到那个钱了。神早就预备好了，耶和华以勒 ，Amen。他要试你的信心。你以为上帝真的很穷哦？千山的牛，万山的羊，全世界都是他的。他在找愿意像亚伯拉罕一样无私的跟随他，有信心的侍奉他，而且感恩奉献与他的人，他就可以大大祝福他，使他成为多国之父，使他成为大国，他的名要为大，而且没有人可以咒诅他，咒诅他的都要受咒诅。这是亚伯拉罕的福。亲爱的弟兄姐妹，你没有看，你不认识上帝吗？你看你读圣经读成这样，你不知道他想干嘛吗？他像一个父亲在找说，到底有哪一个儿子是我可以信赖的，有哪一个儿子真正他是爱我的，有哪一个儿子，有哪一个女儿，他真正愿意照着我的旨意而行的，我要使他为大，就这么简单。可是我们不相信啊，我们真的不相信。
因为你会有很多的怀疑，我给出去那我剩下什么。我也反对有些牧师跟你教你讲说，哦，你十分之一之后上帝就一定会还你多少十倍，没有这种事情啊，没有这种事情。因为当我这样讲会产生一个试探，那我试看看，哇，投资这是个很好的投资，我给他投资下去，今生得百倍。没有这种投资，哪有这种银行啊，你给十块得百倍，你会得到1000块回来，没这种事情。上帝要让谁得丰盛，上帝要让谁亏损，都是他的旨意。这过程都是要让我们越来越相信他，信靠他，越来越明白他。有时候神要对付你的那个 不确定感，神要对付你那个怀疑，神要对付你那个小气啊，他就在对付你，但是我们不敢啊，我们不相信啊。亲爱的弟兄姐妹，亚伯拉罕非常清楚上帝是什么样的上帝，他呼召他就跟随，他如上帝一样辛勤的工作，他知道要有开源，要节流，要储蓄，对付他的负债。他知道要像主一样慷慨的对来对旁边的人给予。他知道当遇见那位麦基洗德等次的大祭司的时候，要跪下敬拜他。你要看那个经文，麦基洗德没有要求亚伯拉罕给他十分之一啊，那是什么？那是遇见神的反应。主啊，谢谢你给我这么多，我愿意给你。在新约的我们更应该赞美神，神啊，我全部都是你的，谢谢你，你还是只跟我们要十分之一。那态度不一样的，为什么有人穷？你永远搞不清楚到底什么是奉献，跟上帝在那边计较一块两块，你讨个派去。上帝根本不要你的钱，你知道？你知道真正的答案是什么？上帝要你的命啊！他把你救赎回来，他要你的命，他不要你的钱。所以当你拥有，当他拥有你的命的时候，你所有都是他的，包括你的财物，这才是真正的奉献。你如果明白新约的奉献，你根本不会讨论什么十分之一、十分之二，什么税前税后啊，放在教会里面，放在教会外面。Are you kidding me？我们的神这么穷哦，跟你要那个一块两块。所以我再很严肃的讲一次，如果你没有感动，不要奉献，因为你在羞辱上帝，你知不知道？开什么玩笑啊！我的神至高至伟大，极其丰富，我甘心乐意把我一切给他。我讲这个是对我自己再一次委身啊，我真的想这么活啊。我以前真的我们在淡江的时候，淡江教会当时有一个扩堂的一个计划。当时我那时候我记得黄国仁牧师在那边说，我们要扩堂，就像我们现在立足锡安，我们一起来任线。我心里面其实很生气，因为我没有钱任线，我真的没有钱。我心里觉得说，教会这么关键的时候，我竟然没有办法参与，我就回去跟师母讨论这个事情。最后我们决定要任。我们认一个，我记得是50万还是多少钱，忘记了。那对我们来讲是天文数字。你知道师母是客家人文化，你知道？师母以前只要那个存款水线掉下一点点就很紧张。现在已经不紧张，因为我们的水线已经完全瓦解了，没有什么感觉。在那个奉献的时候，我看见师母从恐惧钱的瑕疵里面得释放。那我太太做了一件事情，到如今我还是很感动。他有一个很棒的一个很好的一个保单，那个保单如果在前两年到期了，如果他没有卖掉的话，我们现在手上就有200-300万的现金。他很年轻的时候就买，他那时候在做那个空服员的时候，他要去解那个保单的时候，那个保险公司问他说，你确定要解这张吗？这张再也不可能有这种这么好的优惠，你解掉非常可惜。可是当时我们决定要奉献给教会，那时候就解掉，而且同时间应该没有差没有多久，
也是我们在负债一百多万那个时候，他解掉那个钱，然后我们就投入在奉献里面。我们还是过着很贫困的生活，但是我们极其开心，因为我们可以参与在其中。那个功课让我们学会一件事情，钱不能成为我跟我太太的主。我们活得很喜乐，很有骨气，吃泡面还是吃得很帅，但是我们参与在其中。很奇妙的一件事情，我们的生活开始有所改变，上帝真的祝福了我们。隔了没多久，我们又有另外一次的扩堂。那一次呢，我比较有信心了，我就赶快认了一个五十万，我又认了五十万。五十万如果是十一奉献，就是你要赚五百万嘛，这是不可能的事情嘛。但是我那时候做了一个决定，我要在年底前一年，我要奉献五十万。那时候很奇妙，我开始这样子投入的时候，我就开始有一些很额外的一些的收入。有，我有去别的地方讲道，我去参加电视节目，我就做一些奇奇怪怪的事情，我就赚很多的钱。甚至有一次去一个地方讲道，那个讲道的费用之高啊，前所未有，哇，真的是觉得神很恩典。我每次那个钱进来，一进我就一出，我就去奉献，一直奉献，一直奉献。你很难想象，上帝在一年之内真的让我奉献到五十万。这不是我的能力，而是上帝他让我看见，他如果要帮助我的时候，谁能阻挡我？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对上帝如果有真正的信，你根本不会害怕。重点是我们完全不信，我们来教会只是来过一个宗教生活，你没有相信上帝，他所有的祝福在他的基督耶稣里有形有体，你只要借着信你就可以支取。亚伯拉罕他精彩的人生，为什么他这么富足？第一个，他有真实的信心；第二个，他勤劳的工作；第三个，他认真的储蓄；第四个，他慷慨的奉献；第五个，他感恩的奉献。亲爱的弟兄姐妹，你去想想你在哪里需要被调整，你去想想你在哪里需要加强。我们一起来读这段加拉太书第三章二十六节到二十九节，一起大声读神的话。其实你们借着信在基督耶稣里都成为神的儿女，你们凡受洗归入基督的都披戴基督了，不再分犹太人或希腊人，不再分为奴的自主的，不再分男的女的，因为你们在基督耶稣里都成为一了。既然你们属于基督，你们就是亚伯拉罕的子孙，是照着应许承受产业的。既然你们属于基督，弟兄姐妹，你们就是什么？亚伯拉罕的子孙，是照着应许承受产业的。亲爱的弟兄姐妹，你是亚伯拉罕的子孙，换句话说，亚伯拉罕他所得着的应许也在你们身上可以被实践。你们将成为大国，你的名将成为大的，而且你将祝福许许多多的人。你到底相不相信这个事情啊？你到底相不相信这个事情？你相信吗？只有一个人相信。你们相信你可以领受亚伯拉罕的祝福吗？你必须期待他，你必须相信他，你要很强大的信心说，主啊，我绝对不是只有今天这个样子，不要让自己停留在这个样子。你要开始想象，你要认真工作，然后你要开始去储蓄，你要开始去面对你的债务，然后你要开始做一个慷慨分享的人，然后你要认真奉献。我就祝福你，你会真正经历亚伯拉罕的大福。这是一个漫长的过程，不要幻想说你去参加一个特会，沙拉巴卡沙拉巴卡，财富转移，不不，你就得到财富，没有，没有这种事情。你去抢银行比较快。这是财富转移，把手举起来，没有这种事情。上帝在训练你成为一个成熟的孩子，可以替他管理他的家产家业，需要时间。像亚伯拉罕一样，他也曾经做错的决定，把他的
这个太太出卖，但是神还是因为他的信，还是因为他的坚持，还是因为他的跟随，神把那个错误扭转成为祝福。你的人生也要如此。我不管你现在20岁、30岁、40岁、50岁、60岁、70岁，你都有机会进入到亚伯兰的应许里面，你有机会进入到他的应许里面。我再说，你有机会进入到他的应许里面，就是相信耶稣基督拯救你。这边相信耶稣的，把手举起来。你要相信你被创造是要进入到应许里面，你是富足的。 Amen Amen Amen。 你不要每天唱衰自己，我就是这样。你不是这样的。在服侍神的将近20年的时间里面，很多人认识我，我现在的样子跟我以前不一样。我现在比我以前更富足。我讲的富足，那个丰盛是不只是身，不只是心，不只是灵，所有一切我变得更加强壮。为什么？因为我也照着亚伯拉罕的方式在对付我自己。我要勤劳的工作，我要认真的储蓄，我不能有负债，我要成为奉献的人，而且我要成为慷慨分享的人。这是我们的样子，这是我们要学习的，在基督耶稣里面，然后不断的求神拯救我们，对付我们，然后我们就进入到亚伯拉罕的应许里面。 Amen。不要容许贫穷来辖制你。我不管你现在多穷，我不管你现在多糟，你都要开始想说，我要开始移动了，从我的哈兰出发了。 Amen。 从我的哈兰出发了，不要停留在哈兰了，上帝已经呼召你了。我再说，上帝已经呼召你了，你们要进入到上帝所应许的应许之地里面。你们不应该停留在哈兰，你们不应该在那里就自爽自嗨，在那里自地画地为限。你要开始进入到那丰盛之旅里面去了。你领受这个信息吗？你领受这个信息吗？你真的领受吗？亲爱的弟兄姐妹，我讲到都快脱纲了，你有领受吗？我很认真讲这个信息，因为我很少讲钱，但是我觉得我要把这个事情讲清楚，你们才有可能经历富足。我在神面前有悔改，因为我很少讲钱，所以弟兄姐妹过得很辛苦。我很正式的教导钱财要这样被对付，你领受这个信息吗？所以我在这边祝福所有 IM 行动教的弟兄姐妹，你从今年、明年、后年开始，你会越来越富足，因为神要使用你使列国得福，你周遭的人会因着你蒙福。我们一起低头祷告。主啊，感谢你。主啊，我们在你的面前，主啊，我们在你面前祷告。主啊，孩子有负担，主啊，愿你把这个信息扎在每个弟兄姐妹的灵里面。主，让我们学习亚伯拉罕一样认真的工作，让我们努力的来储蓄，让我们有信心跟随你，让我们成为分享的人，慷慨的人，让我们照着你的旨意来奉献。主啊，不是你需要，是我们需要。弟兄姐妹，主啊，拯救我们，我们需要这样子来跟随你，唯独如此跟随你，才会进入到丰盛的里面。主啊，愿你今天透过这个信息对孩子，对所有的人说话，愿每一个人进入到亚伯拉罕的应许里面，借着相信耶稣基督。谢谢主，赞美你。我们知道，除了你施恩作践，我想赋予你施加的恩典，何等的爱，你大能手扶持我，太柔。生命，我。
起立来敬拜他。我愿降服高举你名，耶稣，你的荣耀我所有，和我生命我属你，永远属你。高举他，此时此地，此时此地，愿你升起，你的荣耀就在这里，从天堂到地极，生命赎回我生命，我属你，永远属你，此时此地，此时此地。在基督耶稣里面，在他的身体里面，借着相信主的宝血要洁净我们，主的宝血完全洁净我们。我们在主面前，我们来思想，在这个非常重要的仪式里面，在领受圣餐的这个里面，你来思想，你的信心是否还是像起初一样？你对神有怀疑吗？我不是说你不能怀疑，但是你没有穿越的怀疑，继续来坚持相信他，因为没有经过怀疑的信心都是假的。我也怀疑过，但是现在我还是相信他。你是否曾经远离过主？我求主你今天对我们的心说话，我们要像亚伯兰一样，就是亚伯拉罕，他的信心是有行动力的，他跟随从乌尔到哈兰，一直进攻到迦南全地。我们来思想，你是否是一个勤奋的管家？管家永远知道主人的旨意是重要的。你是否太过懒惰，在你的工作上面不进取？你是否要改变，把每一件事情做好做对？你要做神的好管家，认真的工作，是不是应该调整一下你的生活形态？不要总想着去玩，
把时间控制好，好好的跟随主，好好的在职场上面发展你的恩赐。我们仔细想想，在主面前安静，你有成为一个好管家，经营上帝给你的产业吗？不只是赚钱，你有没有把钱管好？还是你先想到你想要的，先把钱都花掉，才想到要储蓄，才想到要奉献？求神帮助我们，让我们成为一个精明有见识的好管家，管理好上帝给我们财富，以至于我们有资产，我们有根基。我们再来思想，你是否是一个自私的人？你从来没有想到你旁边有人可能需要你陪伴他，喝杯咖啡，吃顿饭。我相信很多人想要听到说，啊，有机会可以请牧师吃饭，你们可能想要约我吃饭，好不好？我在这边劝你们，如果你们真的想请我吃饭，想请我跟师母吃饭，把这个钱省下来，去找一个你可能不大熟悉的弟兄一个姐妹，请他吃饭，为他祷告，我觉得这会更有意义。或者你把钱存下来，有一些有需要的人，你直接就用爱心奉献给他们，成为一个慷慨的人。最后一个，你是否忽略了奉献的重要性？当然我知道我们当中有一些人现在财务状况是赤字的，你不要去借钱来奉献，你也不要觉得羞愧你现在没有能力奉献。我不是说这样的人，这样的人 你需要被修复。我希望有一天你恢复了 你的财务状况健康了，你再来奉献。但是如果你并不是赤字，你要开始学习照着神的原则奉献。这不是上帝需要，是我们需要这样子经营我们的生命，我们才有机会进入到亚伯拉罕他的应许，我们才有可能承接那应许。主啊，我们在你的面前，我们祷告，愿今天这个信息提升我们，改变我们，让我们渴慕进入到亚伯拉罕的应许之中，让我们敬畏耶和华，我们得财富，得尊荣，而且得生命。这一切的开始跟开端是源自于耶稣基督，你为我们死，谢谢你耶稣基督为我们死，为我们复活，而所有上帝的丰富都有形有体的在主的里面。赞美你，赞美你。我要祝福这饼，让我们吃了得生命，而且是丰盛的生命。祝福这杯，就是这葡萄汁所预表的耶稣的宝血，我们喝了，我们的罪都得洁净。谢谢耶稣，让我们在信心里面做亚伯拉罕的子孙，承受亚伯拉罕的祝福。奉耶稣的名祷告，阿门。这个时刻，你可以在四周围来领取一个分离式的这个饼杯。无论你在哪里受洗，是点水礼或浸水礼，我们都欢迎你们可以来领取饼杯。你领取完之后可以坐回到你的位置上，我们要一起来领用 饼与杯。在领用饼杯之前，你可以坐在位置上默祷反思今天这个信息上帝对你说什么，今天这个信息你在哪里需要悔改，哪里需要调整。愿神都祝福我们进入到亚伯拉罕丰盛的祝福里面。主啊，这个时刻愿你对我们的心说话，愿你更新我们的心思意念，愿你与我们同在。请你坐回你的位置来祷告，来思想上帝的祝福，来思想上帝今天对你讲的话。这时候你可以把透明的
玻璃纸撕开，把饼拿出来，它是两层式的，第二层撕开就会有葡萄汁。请你把那个饼拿在右手上，我们一起来做这个祷告。如果你还没受洗，我鼓励你赶快安排在月底的时候受洗，加入基督的大家庭。请你把饼拿在右手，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天父，亲爱的天父，谢谢你，谢谢你把所有的丰盛，把所有的丰盛放在基督耶稣里，放在基督耶稣里。谢谢你，谢谢你赐下亚伯拉罕的榜样，赐下亚伯拉罕的榜样。我要祝福我自己，我要祝福我自己，坚定的相信你，坚定的相信你，无畏的相信你，无畏的相信你，有行动力的跟随你，有行动力的跟随你。我祝福我自己，我祝福我自己，认真工作，认真工作，在职场发光，在职场发光，用我的恩赐，用我的恩赐，倍增，倍增，把我的五千两再赚五千两，把我的五千两再赚五千两，用两千两再赚两千两，用我的两千两再赚，用一千两再赚一千两，一千两再赚一千两，在职场荣耀你。在职场荣耀你，并且你给我更多的机会，并且你给我更多的机会，可以发挥我的长才，可以发挥我的长才，并且我学会储蓄，并且我学会储蓄，面对我的负债，面对我的负债，让我成为有储蓄习惯的，让我成为一个有储蓄习惯的人，有根有基，有根有基。我祝福我自己，我祝福我自己，像主人一样慷慨，像主人一样慷慨。你如何慷慨对待我们？我如何慷慨对待我们？我们也慷慨对待我们的周遭的人。我也慷慨对待我们周遭的人。我也在你面前委身。我也在你面前委身。我要成为奉献的人。我要成为奉献的人。我全人全心都奉献给你。我全人全心都奉献。所有全奉献。所有全奉献。我与我的家，与我的家都归上帝所使用。都归上帝所使用。这样子祷告。这样子祷告。奉靠耶稣的圣名。奉靠耶稣的圣名。阿门。阿门。我们现在领用饼杯。接下来我们要收取奉献，我们请奉献同工预备。奉献是一个对神的敬拜、降服、对神的委身。如果你还是不想奉献，你不是基督徒，请你不要奉献。如果你没有任何感动，也不要奉献。我在讲，因为奉献在安宁行动教会是没有讨论的余地，这是我们的习惯，这是我们的生命，这是我们的决定。所以照着上帝给你的感动与度量一起奉献。牧师再次提醒各位，我们的立足锡安的扩堂计划还有很多的空缺，如果你愿意继续任线，或者你要完成任线，我们一起来完成这样的一个奉献。愿上帝亲自祝福你的决心，愿上帝亲自祝福他的教会。请你预备好你的奉献，我们一起来敬拜他，来渴慕他。我们一起在他面前说，神啊，我们都是属于你的人，我们百分之百都属于你，所以我们用我们的财务奉献代表我们这个人，再一次向你委身。愿你悦纳我们，愿你听见我们的祷告，愿你使用我们。我们预备来奉献。我愿降服高举你名，耶稣，你的荣耀我所有，和我生命我属你，永远属你。我愿降服，我愿降服高举你名，宣告他的名，耶稣，他配得荣耀，你的荣耀我所有，和我生命我属你。我们一起起立来赞美他。我愿降服
神今天用他的话语亲自的来提醒我们，我们是亚伯拉罕的后裔，我们承受他的应许，在基督耶稣里面。谢谢主，让亚伯拉罕的那一个后裔使我们都成为他的后裔。谢谢主耶稣，主帮助我们活得像上帝的百姓，上帝的孩子，帮助我们做好儿子、仆人、管家的身份。谢谢主，因为我们散去的时候继续的感动我们，继续的感动我们，让我们坚定的跟随，相信你，让我们认真的工作荣耀你，让我们持续的储蓄，可以有好的根基、好的产业，并且脱离负债。主啊，让我们成为慷慨的人，像你一样慷慨的对待周遭的人。主，让我们奉献敬拜你，因为我们本身全部都属于你。谢谢主耶稣。主啊，愿今天的信息成为我们的力量，愿这样的一个信息成为我们的根基，愿IM 行动教会并且在网络上收听这个信息的弟兄姐妹开始进入到亚伯拉罕的富足应许里面。我们这样子祷告领受，奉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我们拍掌将荣耀归给神，感谢主。请你提醒你旁边的人，你是亚伯拉罕的后裔，你是亚伯拉罕的后裔。感谢主，我们今天聚会到这边，下个礼拜我们邀请到庄信德老师，他是一个非常非常棒的学者，非常非常会讲道，请你带你的朋友来领受上帝的恩言。愿神与你们同在，愿神赐福你们平安。